张新娟子弹和老婆汪诗诗日前迎来了结婚20周年纪念，她透过社群平台晒出一组照片，公开两人补办世纪婚礼的画面，马上吸引大批网友关注。当年两人交往后低调结婚，因此为了补偿老婆，甄子丹特意选在老婆最爱的意大利科莫湖补办了一场盛大的婚礼。从照片中可以看见，两人换穿多套造型，一对子女也盛装打扮，依偎在父母身边拍下合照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汪诗诗站在城堡前，身上穿着拖尾婚纱，看起来就像是公主一样，冻龄样貌完全看不出她已经42岁了，和女儿站在一起就像是姐妹。另一套造型中，她更是大方展现一双美腿，好身材十分吸睛。甄子丹也对老婆浪漫告白，感谢老婆给他的爱和温柔，一直当自己最坚强的后盾，未来希望老婆继续管自己，满满爱意直接闪瞎众人。